我这是40多年前在宜兴买的紫砂壶，怎么会有假？一位藏家对我说，别说30-40年前，就是在100-200年前也有假的紫砂壶。其实呢，茶壶没有真假，准确的说，做壶的人与底款印章有真假之分，明亮好坏有别。很多朋友认为上世纪70-80年代改革开放初期，那时候紫砂壶的从业人员很淳朴，怎么可能捣鼓着做假货呢？道理是那个道理，可能大家都不了解紫砂历史。500多年前紫砂艺术诞生的时候就开始有人作假，仿冒名家名作了，只是没有现在猖獗。历史上紫砂壶造假有3个时期比较繁荣，一个是乾隆年间，一个是上世纪30-40年代，另一个就是当代。前2个时期的造作书上都有记载，这里就不赘述了。当代的造假可谓空前绝后，登峰造极。许多年前我就说过，很多人不光造人家的假，而且有人自己做自己的假，自己造自己的赝品。这话怎么说呢？冒用别人的印章落款，在紫砂界本来属于鸡鸣狗盗之事，现在却反而变成普遍现象，且不以此为耻，反以为荣，可以侧面证明我做的东西不烂。大家到市场去看一看，以当代大师顾景舟为例，现在落顾景舟款的紫砂壶遍地都是。顾景舟就是活10000年，不休不息，1年365天，每天24小时不停的做，也做不到这么多。再就是说到自己做自己的假，自己做自己的赝品，那些人仗着自己有点名气，技术职称高，就大量的请枪手代工，请别人做，敲自己的章，工价200元，敢卖2000元甚至2万元，并且发展到高价卖证书的地步。像这样的人居然在紫砂界是做能人。这不，前段时间有位名人被请到公安局喝茶了，可见当代紫砂界的戾气、邪气、脏气是多么的严重。随着近几年直播市场的火爆，这样的事情更隐蔽、更诡异、更猖獗，甚至发展到了一整套专业流程，像一个直播间承包了一个工艺师或高工或大师1年的销售。直播间出钱帮这位名人宣传、印刷出版壶籍、炮制简历、制作包装、拍摄持壶照、录制视频、印制证书等等，按照合同约定5个壶型，按照技术等级，直播间一次性讨给100万元到1000万元不等。然后这位名家只要拿出自己的印章交给直播间就行了，不管直播间去做滚压机车的、石膏模具做，都与这位名人无关。当然，有时候还要配合一下，偶尔在直播间出一下镜，演一下戏，直播间当然需要先把这预期费用加上包装宣传推广费用先赚回来，于是就开足马力生产，大批量造假，最后就出现了直播间一轮又一轮的炸。其实这个炸应该写成炸更为贴切。当然，这样做直播间也不一定稳赚不赔的。如果不讲武德，这个名人同时与几个直播间签，只是弧形不一样，直播间有时候也会损失的。也许起初这几年好赚，这1-2年就有些难做了。流量推广费的不断上涨，消费者的理性，以及经济下行压力带来的消费降级等等，亏本关门或及时止损的直播间越来越多。应该说，这样肮脏的勾当是不可持续的，它违背了商业信誉，违背了做人的良心，违背了紫砂艺术规律，违背了市场法则。终将有一天，这些直播间、这些紫砂名家会得到报应。